听到眼前支持者从花莲特地来高雄加油，民进党高雄第六选区候选人黄捷超惊讶，竞选总部外排队人潮全冲着签名会里的限量海报。限量总是残酷的，所以没有抢到的朋友就比较不好意思。我们还有另外一款比较这个竞选的海报，就是大家可以无限量的索取。我的挡泥板，两款挡泥板也都可以签。不敢说每一场，但只要有空我都会参加这样子。Cosplay 支持台湾本土创作，无论是限量版或竞选海报，黄捷强调绝对签好签满。中部的朋友、北部的朋友、南部的朋友都来到高雄，就是要来给黄捷支持，所以我真的非常的感动。支持者带着不同版本挡泥板帮朋友索取签名，小朋友特别送上自己画的动漫图，让黄捷惊喜连连，开心合照。同选区竞选对手陈美雅也有竞选小物。戴项圈哦，让人民戴安全帽，不要让人民戴钢盔。白色系安全帽印着 Q 版陈美雅图案，对手以 cosplay 动漫角色创造话题，陈美雅不甘示弱。图片上的形象和平日截然不同，这张是粉丝画出来的。有粉丝说，美雅跟火影忍者的纲手非常的相似，纲手的特性呢，是他有非常坚毅的心灵，而且他非常的正直。陈美雅抢年轻选票，和黄捷互别苗头，跟上动漫 cosplay 风。